听说当麦当劳的员工相当幸福，今天我就要来一探究竟，当一日店员，来探访里面的幸福因子究竟是什么，跟我一起来瞧瞧。看我这完美的装扮，是不是立即就想跟我点餐了呢？不过还不行哦，刚进来的小麦还要接受完整的职业训练。嗨，你好，我是慧君，很荣幸第一次叫麦当劳。那我今天带你做职称简介，那麻烦跟着我们走，谢谢。你好，来这边请，请坐。那你今天新来的小麦。嗨，你好，我餐厅经理叫佩奇，很高兴认识你，欢迎你加入我们。你好，你看这本，哇，很大本，这个是麦当劳的爱的白皮书，里面充满了爱的宣言要给你哦。好，我今天第一天来，超紧张的，赶快给我满满的。没有问题。那你看看，在第一天呢，我们就薪资的话就是158的起薪，而且你看你上这衣服喜欢吗？我们公司给你两套哦。这么好，对啊，所以不用担心衣服，他自己准备。嗯，那你喜不喜欢吃麦当劳？哦，还蛮喜欢的，蛮喜欢的。嗯，那你在上班的时候啊，都有五折的原餐。五折？对，还能够五折。对，可是这只能在店里面吃而已。哦，不能外带。当然，那属于你自己专人的福利。了解。对啊，而且我们在国定假日都有 double 的薪资哦，像什么元旦啊、双十节啊，都有两倍薪资。而且我们在那个台风假的时候也会有双倍薪资，照顾好每一个人才是最重要的。然后再来，其实不止你喜欢吃麦当劳之外，其实你在生日的时候啊，我们也会有三份的套餐会请你亲朋好友吃。在加入的时候，其实麦当劳如果像你可能在这边上班啊，然后如果你可能考到别的学校啊，外地的学校，你也可以转调去那个，就是可能在高雄啊，可以调过去高雄上班是没有问题的。我就不用再找新的工作这样。对对对对对，所以你不用担心说哦，到外地还要找别的工作，还要重新适应，而且我们也有个人的健康咨询哦，就是像我们的麦当劳的 APP 小煎饼 APP， 那其实里面都会有我们的，就是我们的健康管理师会关心你，你可以在里面跟他说你需要直接刚刚咨询啊，然后其实都可以在上面做咨询，然后可以预约我们的管理师，然后所以不用担心，就是麦当劳会守护好每个人的健康。他会不会突然跳出讯息说哦，叫我不要吃太多？哦，有，那要运动，多运动，多动，要多吃青菜都有。哎，好贴心哦，真的。那其实麦当劳还有所谓的沟通管道，其实如果当然你在上班有任何的问题呀，都可以反映，我们沟通是没有障碍的。所以像你在上班需要找人聊一聊啊，当然是在餐厅里面找我之外，你可以透过公司的网站，然后去分享一下你去聊聊，像你想要沟通的问题都是可以的。聊一些失恋的话题是可以的。哦，那你可以找那个健康管理师。原来是这样。对，还有智商老师。对对对对对，没有问题。那其实如果真的是做得很棒的话，其实你在90天的时候也可以调一次薪，表示说哦，在这个环境可能做得很有成就感，然后我们也觉得你做得很好。嗯。然后再来是90天，我们有个礼物送给你哦。哦。这个礼物包，礼物包，大家好好奇，当然是包什么？90天之后你才会知道。然后其实哇，作为麦当劳做了180天的，有什么奖励呢？其实你如果你觉得很喜欢这个环境的话，你可以推荐朋友一起来打工。我觉得自己开心的工作之外，你可以介绍你的好朋友一起来跟你上班啊，我觉得那个感觉是不一样的。所以在店里的伙伴有很多都是同学互相介绍，然后还可以得到600块的奖金，我觉得也是很棒的一个福利。然后再来是，其实每一年我们也有那个奖助学金。嗯，那其实如果就是你上班上的多，哪里工作又很好的话，就会有5000块或3000块的奖学金。好，那其实我们每半年都会有 cool party 的活动哦，就是像今年的话，我就带大家去什么金叶山庄啊，所以通常都办在暑假跟寒假，就是大家都休假的时候，然后是整家店一起带出去玩，所以是从上到下一起，所以我们请别人来这边上班啊，然后一起带出去，我觉得这样的话可以大家一起玩，交流一下感情也是很棒的。哇，真的好多福利哦。有没有吸引你的很开心？有没有很期待？What's next?
有讲完，是不是？现在对，现在是你要做一年的时候就不一样的福利，就是我们有他的所谓的年假代金，年假代金其实就会就是帮你把年假折算成你的薪资，然后发给你。嗯，所以像你一年，你做一年以上就会有7天的年假代金，然后满周年会有周年礼物，是一个乐高的小房子，也很可爱。哇，又礼物了。对，一直在收礼物。哇，有没有看到？然后其实我们春节也有红包，然后一些激励奖金。其实这一整年，这其实有麦当劳福利，从你一加入开始到你满周年，都有很多很多的福利，所以你可以很期待，也可以很放心的将番你交给我们，然后我们一起在这边加油打拼。那其实那边慢慢有很多的海报啊，可以看一下，就是关于现在的促销啊，跟一些海报，然后还有沟通管道。对对对，当你这本忘记带的时候，或者有问题的时候，上面都有公告，所以你不用太担心。然后，如果你未来就是那边有很多沟通管道，你有想要问问题的话，想要反映问题，都可以透过这个管道去问问题。要陪伴你的 APP 叫做麦包小煎饼，你点进来之后呢，里面有很多的讯息，所以如果你没有上班没关系，也通过 APP 也让你知道一些活动在这边。然后呢，在麦包小煎饼里面还会有没有几点的活动，其实里面有很多的一些麦包的任务，任务里面还有所有的麦包的精品，然后任务就有点数，就可以看这些精品看你喜欢的回家哦。今天很棒哦，那我想为你介绍一个麦当劳的人物，他是营运顾问，他叫怡君。嗨，苏碧然，你好。顾问好。你好，我是怡君。小小的小麦，然后要请到顾问来教导。应该的，其实我们麦当劳的所有的伙伴刚刚在佩奇的介绍当中已经讲了所有的旅程，那我想要跟你介绍，就是说我们其实像佩奇他在这边已经工作了将近20年时间，那我在这边也工作了快30年了。哇，都超级资深的。麦当劳是这样子持续培育我们的，所以我们是在这样一步一步的关卡当中一起往前进的，所以你不用担心你未来的所有训练我们都会帮您把关哦。那我想要问两位前辈，就是在麦当劳就任职这么多年，那有没有什么想要跟大家分享的？最幸福的因素是在哪里？让你肯在麦当劳工作这么久？我们先走，飞机。其实我觉得麦当劳让我最幸福的啊，因为我看到在场的大家都是我的团队的一份子，然后我不是一个人单打独斗，我是跟着大家一起团队合作，一起努力长大，然后突破各种的难关，然后达到我们的结果，我觉得才是对我来讲是最大的幸福感。我也让麦包每个麦包都跟我一样很幸福的感觉，这是我最大的感动。就是我不孤单，对对对，一伙的，是真的，嗯，好温暖。是这样，就是我其实觉得在麦当劳里面呢，第一个就是你看得到顾客是带着微笑离开这里的，这样子的服务就是我们最有成就感的一件事情。当然我们的麦包因为有这样的成就感，工作起来也是快乐，也是觉得非常的就是骄傲的。每一个客人只要给我们一个微笑，给我们一个灿烂的一个赞美，那我们就会觉得今天的一整天的工作就值得了。所以我最喜欢听到的一句话就是我们的团队常常跟我讲说，我在这边工作好开心，我在这边工作好安全，我在这边工作非常有成就感，这就是我在这里可以持续不断工作的最主要原因，相信你以后也会感受得到。对，我们一起加油，我们一起加油。谢谢，我会努力的。加油。就有所有的产品的明细，然后说要点大麦特餐，然后可以选择配餐、薯条，然后或者是炸鸡、肉块鸡快餐，然后你选择配餐，那你可以喝玉米浓汤，对不对？对。谢谢，你好。嗨，Sophia 好。
是啊，我今天体验了一日小麦工作日，有什么感觉啊？只能说既紧张又怕受伤害。那其实一进来看到那个白皮书，其实就相当感动了。因为一般我们入职的时候看到都是比较死板板的教条，但是我们的不管是我们的福利的解说啊，或者是一些需要注意的事项，都做得好像是闯关游戏那样，很容易懂，然后又有一点活泼。那我觉得在今天感受到最感动的就是真的是进到柜台的时候，我真的超紧张。但是一起合作的伙伴他都会帮忙你说不用紧张，然后大家一起共同协助，然后帮我排除困难，这样子真的一日体验就感受到浓浓的幸福感。然后想要问一下，就是朱协理，这样如何打造出这样的麦当劳浓浓幸福感的这样的一个工作状态？我其实也觉得蛮开心，今天有这个机会可以让 Sophia 参与我们餐厅的这个活动哈。那我也非常感谢，就是劳工局有办这样的活动，可以让我们有这个机会可以就近来了解一下麦当劳。那我在麦当劳已经工作25年，其实这25年来呢，我觉得麦当劳就像是我的另外一个家。麦当劳一直是以人为本啊，是它的一个根基，它用这样去做很多的事情。那当然你可以看到在餐厅里面有很多元的一个人力池，不管是新住民好，或是年轻的学子们啊，或是我们的这个侨生好，建教合作等等等，或是我们的这个二度就业的这个好朋友们，所以他们都可以让我们整个工作的职场更加的丰富。那我想在麦当劳在这样的一个理念之下，我们其实是一个多元包容，然后又它加上它本身是一个国际型的企业，我们也可以带着这个所有的伙伴一起了解跟参与如何这个国际的一个理念，然后做在地的一个经营。那在地的这个幸福感，其实因为麦当劳一直都在说，我们坚信一条，只有让员工真的感到快乐，我们才有机会透由员工让顾客感到快乐。那老实说，这个餐厅的部分呢，第一个当客人他有机会，不管他今天是一个人好，然后他是一群人好，我他跟他的朋友、他的家人，他今天到了麦当劳用餐，从早到晚24小时，或者是说他可以运用得来速，运用这个欢乐兽，运用不同的渠道，他都可以在麦当劳感受到我们的食物跟我们服务的这些温暖。那这些都来自于我们餐厅每一位伙伴的一个同理合作。所以您刚刚说到了我们就是在餐厅里面，你其实很细心的体验，从我们的这个白皮书好。到你在操作每一件事情，包括你做的那一只蛋卷，其实每一个产品的背后，我想都是所有的人清楚的分工，然后有一个完善的结构，然后我们希望这样的产品、这样的服务可以传递到顾客的心上。那也谢谢你刚刚愿意就是说就是特别的提到说你进入了这个柜台之后，其实你可以感受到团队的一个氛围。是的，这也就是我为什么可以在麦当劳待这么久的原因。我觉得不管我今天走到我麦当劳哪一家餐厅，或是在哪一个时刻，我总是可以感受到我们所有团队传递给我的这个温暖，所有人大家一条心，好，齐心共好，然后一起去营造我们对外是一个可以把服务提供很好的一个很棒的一个用餐环境，对内来讲我们提供一个友善欢乐一个职场，我们希望每一个员工他都可以就是秉持着麦当劳热情、活力、健康、安全，守护所有团队的这个友善职场的部分，然后让所有的人可以适得其所，好，然后开开心心感受到幸福感的工作。透过朱协理的分享，可以感受到为什么我们进到麦当劳就可以感到浓浓的幸福感，是因为麦当劳的员工他本身就很幸福，那也把这样的幸福发送给大家。那还有什么样幸福的幸福职场秘方呢？接下来节目要继续跟大家分享哦。那今天的幸福职场就到这边，拜拜，拜拜。